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很多人都说，退休后的生活才是人生的第二春，辛苦了大半辈子，终于有钱又有闲了。很多长辈最大的愿望就是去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可能是一次跨越重洋的探亲之旅，去看望在国外定居的儿孙，也可能是一场迟到了几十年的欧洲豪华游，去圆年轻时的梦想。看着朋友圈里那些长辈们在走名景点留下的灿烂笑容，我们都会觉得无比欣慰。但是在这美好的画面背后，却隐藏着一个很少有人愿意主动提及，却又极其残酷的现实，那就是对于70岁以上，或者是身体机能开始下降的长辈来说，那一趟看似普通的飞行旅程，尤其是长途飞行，其实是一场对身体极限的巨大挑战。我身边就有这样一个真实的例子，一位身体平时看起来非常硬朗的老先生，每天还能去公园晨练，也没什么大病，就是有点轻微的高血压。他在72岁那年决定去国外看孙子，坐了10几个小时的飞机，在飞机上除了觉得有点累，腿有点肿之外，并没有什么太大的不适。可是就在飞机落地后的第二天，他突然在家中晕倒，送到医院一查，是肺栓塞，抢救了很久才脱离生命危险。医生后来告诉家属，这就是典型的经济舱综合征，起因就是那10几个小时的飞行。这件事给了我很大的触动。很多长辈和子女都觉得，只要人能走能动，坐个飞机能有什么事，大不了就是累一点。其实不然，万米高空的机舱环境，有着特殊的低压、低氧、干燥和狭窄空间。这些对于年轻人来说可能只是不舒服，但对于血管弹性差、心肺储备功能减弱的长辈来说，可能就是致命的隐形杀手。今天我就要非常严肃的，但也非常负责任的为大家揭开这5个藏在机舱里的隐形杀手。这绝不是为了吓唬大家，不让大家出门，而是希望大家在出发前能做好万全的准备，避开这些雷区，安安全全的去，平平安安的回。在开始揭秘之前，如果你也关心家里长辈的健康，或者你自己就是一位热爱旅行的银发族，请动动手指帮我点个赞，或者订阅这个频道。你的每一次互动都能让这些救命的健康知识传播得更广，帮助到更多的家庭。我们要说的第一个隐形杀手，也是最容易被忽视，后果最严重的一个，就是机舱内的低氧性缺氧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虽然现代客机都有加压系统，但为了机身结构的安全，机舱内的气压并不是我们在地面上感受到的标准大气压。飞机巡航时，舱内的气压通常相当于海拔2000米到2400米山顶的气压。这就意味着你在飞机上呼吸的每一口空气含氧量都比地面上要少。对于心肺功能强大的年轻人来说，这点变化身体会自动调节，顶多觉得有点困。但是对于70岁以上的长辈，或者本身就有冠心病、慢阻肺、哮喘病史的人来说，这就是一场长达10几个小时的缺氧耐力测试。这种缺氧往往是沉默的，长辈们坐在座位上，不会像跑步那样大口喘气，他们可能只是觉得胸口有点闷，或者特别想睡觉，甚至出现轻微的意识模糊。这其实是血液中氧饱和度下降的表现。在这种环境下，心脏为了给全身输送足够的氧气，被迫加快跳动，工作负荷瞬间加大。如果老人的心脏血管本来就有斑块或者狭窄，这种突如其来的负荷增加，极易诱发心绞痛，甚至是心肌梗塞。很多悲剧之所以发生，就是因为大家觉得我在地面上没事，上飞机也没事，殊不知地面和空中完全是2个生理环境。所以如果长辈平时稍微走快点就喘，或者有明确的心肺疾病，上飞机前去医院做一个低氧耐受测试是非常有必要的，甚至需要提前联系航空公司，准备机上吸氧设备。这第一个杀手就已经让很多人后悔莫及了。接下来的几个同样不容小觑。第二个隐形杀手叫做极度干燥导致的血液粘稠。各位坐飞机的时候有没有感觉鼻子特别干，嘴巴特别渴？这是因为机舱内的空气湿度极低，通常只有 10% 到 20%， 这个湿度比很多沙漠还要干燥。在这种环境下，
人体的水分流失速度是非常快的，不仅仅是通过排尿，更多的是通过呼吸和皮肤蒸发。对于长辈来说，这里有一个非常矛盾的心理，怕上厕所。很多长辈觉得在飞机上上厕所很麻烦，要在摇晃的机舱里走动，还要挤那个狭小的卫生间，所以他们会下意识的做2件事，第一是少喝水，第二是憋尿。这简直是雪上加霜，身体本来就在快速失水，又不补充水分，血液就会迅速浓缩，变得像浆糊一样粘稠。老年人的血管弹性本来就差，血液一粘稠，流速变慢，这就为血栓的形成提供了完美的温床。同时，血液粘稠也会进一步加重心脏的负担，增加脑卒中中风的风险。所以，这里要给所有长辈一个硬性指标，在飞机上，除非有严重的心衰或者肾病需要限水，否则一定要强迫自己喝水，每隔1个小时就要喝这1小杯水，千万不要喝咖啡、浓茶或者是酒。很多人觉得喝点酒能助眠，其实酒精和咖啡因都有利尿作用，会加速身体脱水。在飞机上喝这些，等于是在慢性自杀。说到这里，如果您觉得这些内容对您有启发，不妨把这期视频转发给您身边正准备出行的朋友。有时候，一句善意的提醒，真的能挽救一个生命。接下来我们聊聊第3个隐形杀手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经济舱综合征，学名深静脉血栓 DVT 这个词大家可能听得多了，但它为什么对70岁以上的长辈杀伤力特别大？因为随着年龄增长，人体的静脉瓣膜功能在退化，肌肉泵血的能力也在变弱。在飞机狭小的经济舱座位上，长辈们往往一坐就是几个小时不动。有些长辈因为腿脚不好，或者怕打扰旁边的乘客，甚至可以10个小时不离开座位。这就导致下肢的血液回流受阻，淤积在小腿深静脉里，加上我们刚才说的血液粘稠，血液很容易就在血管壁上凝结成块，形成血栓。这个杀手最狡猾的地方在于，他在飞机上往往没有明显症状，顶多就是腿有点胀，真正的危险发生在飞机落地后，当长辈站起来拿行李，或者走出机舱开始行走时，肌肉一收缩，这个血栓就有可能脱落。脱落的血栓会顺着血流一路向上，经过心脏，最后卡在肺动脉里，引起肺栓塞。肺栓塞的致死率极高，而且发病极快，往往就在几分钟之内，人就喘不上气了。这就是文章开头那位老先生遭遇的情况。为了对抗这个杀手，一定要让长辈动起来，不仅是多喝水、多跑厕所，这其实是被动运动，还要在座位上做足步操，用力勾脚尖、横脚尖，顺时针逆时针转动脚踝。这个简单的动作能像水泵一样把下肢的血液挤回心脏。如果有条件，给长辈配一双医用级的静脉曲张袜，这比吃什么保健品都管用。第4个隐形杀手是体内气体的膨胀效应，这又是一个物理学常识带来的生理危机。根据物理定律，气压降低，气体体积就会膨胀。在机舱内的相当于2000多米海拔的气压下，人体内的气体体积会膨胀约 30%， 这 30% 的膨胀，对于健康人来说，可能只是觉得肚子有点胀气，或者耳朵有点堵，但对于身体机能衰退的长辈，问题就复杂了。首先是肠胃，如果登机前吃了很多产气的食物，比如豆类、碳酸饮料，红薯或者长辈本来就有消化不良、便秘的问题，肠道内积存了大量气体，飞机一上天，这些气体剧烈膨胀，会把胃肠道撑得像个气球，这不仅会引起剧烈的腹痛，膨胀的胃部还会向上顶住膈肌，压缩肺部的活动空间，导致呼吸困难，进一步加重缺氧。更危险的是那些近期做过手术的长辈，如果刚做完腹部手术、眼部手术或者是中耳手术，体内哪怕残留了一点点气体，在高空膨胀后都可能导致伤口裂开、出血或者是器官损伤。所以凡是近期动过刀的长辈，一定要在医生的评估下，确认体内气体完全吸收了才能上飞机。为了应对这个杀手，建议长辈在飞行前1天和飞行当天，饮食要清淡易消化，少吃产气食物，不要喝汽水，
如果在飞机上觉得肚子胀得难受，可以适量走动一下，帮助排气。第5个隐形杀手常常被大家忽略，那就是服药时间的混乱与生理节律的崩溃。很多70岁以上的长辈是标准的药罐子降压药、降糖药、心脏病药，每天都要按时按点吃，但是长途飞行往往伴随着时差的巨大变化。比如说，长辈平时是早上8点吃降压药，晚上6点打胰岛素，但是上了飞机，飞越了几个时区，到底是按出发地的时间吃，还是按目的地的时间吃？如果飞机上供餐的时间和长辈平时的饭点对不上，那些需要餐前服用或者餐后服用的药该怎么办？这种混乱非常危险。如果重复用药，可能导致低血糖昏迷或者低血压休克，可能导致血压飙升或血糖失控，再加上长途飞行的疲劳，人体的生物钟被打乱，免疫力会暂时性下降，原本控制得很好的慢性病，很容易在这个时候急性发作，特别是糖尿病患者，这是最高危的人群，因为胰岛素的使用必须严格配合进食，如果在飞机上没胃口，吃不下东西，就按平时的量打了胰岛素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这需要一份详细的飞行用药计划表，出发前最好拿着航班时刻表去咨询医生，医生会根据飞行时长和时差，告诉长辈每一顿药具体应该在几点吃，是增加剂量还是减少剂量，而且所有的急救药物，比如硝酸甘油、速效救心丸，必须随身携带，放在伸手就能拿到的地方，千万不能托运。讲了这么多，并不是为了制造焦虑，旅行本身是一件非常美好的事情，它能让长辈的心情愉悦，对身心健康也有积极的一面。我们所做的一切努力，都是为了让这份美好能够延续，不被突如其来的意外打断。其实只要我们正视年龄带来的生理变化，不曾侥幸心理，做好充分的准备，70岁以后依然可以享受飞行的乐趣。最后我想再多啰嗦几句，作为子女，如果不能陪同父母出行，请一定要帮他们把这些准备工作做好，哪怕是帮他们买一双舒适的弹力袜，帮他们写一张清晰的用药时间表，或者是给他们预定一个靠过道的座位方便进出，这些细节里藏着的都是满满的爱。如果你是准备自己出行的长辈，也请一定把自己的身体放在第一位，身体舒服了，风景才好看，不要怕麻烦别人。在飞机上如果觉得身体有任何不对劲，胸闷、心慌、出虚汗，一定要第一时间告诉乘务员。机组人员都受过专业的急救训练，而且飞机上也配备了急救设备，早1分钟干预，结果可能完全不同。希望今天分享的这5个机舱隐形杀手能成为大家心中的警钟，也希望能成为大家安全出行的护身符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很实用，请一定要点个赞，这对我来说是莫大的鼓励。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，你或者你家里的长辈在坐飞机时有没有遇到过什么身体不适的情况，或者你有什么独家的缓解飞行疲劳的小妙招，我们一起讨论，互相帮助。最后我将今天的内容总结为以下几点，方便大家记忆和保存，以此作为带长辈出行的安全核查清单。第一，闭氧性缺氧的隐蔽风险，机舱气压相当于2000多米海拔，含氧量降低，心肺功能较弱的长辈易出现沉默性缺氧，加重心脏负担，建议出行前进行健康评估，必要时申请机上吸氧。第二，极度干燥引发血液粘稠，机舱湿度极低，长辈因怕上厕所而少喝水，导致血液浓缩，增加血栓和中风风险，必须强迫规律饮水，避免酒精和咖啡因。第三，经济舱综合征与深静脉血栓，长时间久坐导致下肢静脉回流受阻，形成血栓，落地活动后易引发致命的肺栓塞，务必多做足部运动，穿着医用弹力袜。第四，气体膨胀带来的脏器压力，高空低压导致体内气体膨胀，引发肠胃剧痛或压迫背部，影响刚做过手术的伤口愈合，需清淡饮食。近期手术者需医生确认才可飞行。第五，服药混乱与生物钟崩溃，时差和饮食不规律导致慢性病药物服用错乱，引发血糖血压失控，
需提前咨询医生制定飞行用药计划表，且急救药必须随身携带。感谢大家的耐心观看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们在探索世界的路上走得更安全、更长远。我们下期视频见。